大家平安。今天3月9号，在家会主我们要来读马可福音7章24到37节。主题是桌下饼屑的恩典。我们先来看今天的金句，7章29节说：耶稣对他说，凭着这句话，你可以回家去了，鬼已经从你女儿身上出去了。那经文的摘要分为2个部分，24到30节是外邦人信心的赏赐，31到37节呢是提到医治耳聋舌结的人。经文我们运用在生活当中，奇怪，耶稣怎么以狗来比喻外邦人？这出口伤人的说话呢，让人真的非常的困惑不满。马太福音他借着突出妇女这个妇人的信心和救恩的次序，就是耶稣到以色列家的迷羊当中来化解耶稣那听来好像刻薄的语言。根据救恩历史的优先顺序异族人的确不是儿女。而正因为这样，耶稣这看起来伤人的话语才突出这个外邦妇女的信心。那马可他的重点其实不在信心，也不在这个救恩历史的次序。马可福音其实他要显示的就是人跟人之间因为社会、文化、经济的因素可能造成分歧，或是有这样的一个落差。那耶稣呢，他以小孩跟狗的比喻，他的宗旨其实在指出犹太乡间和推罗城市族群间那种分别和不义。而妇人的回应却承认了族群间的隔阂还有不义，也为危机的疏解来迈出一步。那无论是你喜欢与否这是一个很现实的问题。那耶稣说，不过是现实的情况，一种由种种界限上一次我们提到这个界限所分隔的世界。那在马可福音里面的记述呢，耶稣以让人不安的方式来凸显这样的一个界限，是否是上帝所要的？耶稣因为妇人回应的话，主不错但是狗也在桌子底下吃孩子们的碎渣儿，就立即把鬼从他的女儿身上赶出去那另外呢，耶稣医治聋哑者的过程有几点是我们可以学习的。第一个就是个人的布道是谁把他带到耶稣的面前？是他的朋友那第二个是个人的关怀，那主从众人的当中把他领出来。第三，我们看到耶稣他身体的接触，他不怕怎样触犯这个律法，就是聋哑者他们是被视为不洁的，所以耶稣用视觉、用触觉让这些聋哑者知道耶稣正在医治他们。那心里面的治疗呢？古人相信这个口水还是唾液有医治的功效最后是主的恩言，他恩典的话，他对病人宣告说他们要得医治。那我们来默想我们教会在传福音的时候，是不是有忽视某些的群体吗？那因为他们是社区人士心目中的狗吗？我们对他们的看法又是怎样呢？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谢谢你透过这段的经文，让我们看见你是怜悯人的。但是虽然你的话语当中好像对这个外邦妇人有轻视，但是其实你要凸显
人用这些的界限来排斥人，但是你是怜悯关怀人，并为人解决他的困境，让我们更认识你的慈爱跟怜悯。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，阿们。祝大家有美好的一天，天天喜乐，天天经历上帝所赐的平安。